在议员和县长及多位贵宾的剪彩下，连接草屯和北中寮的投石溪线改善工程也正式顺利通车，未来可以有效改善行车动线和时间，提升草屯和北中寮的交通便利性。投十七线这个通车的典礼吼，非常欢喜讲这条路的开辟吼，会当如期来完工吼，接通到咱草屯北中里吼，甲到咱这个双门龙岩吼，两串吼，这个道路吼，会当讲接近到咱所有这个居民吼，这个行驶吼，这个安全以及方便。带来咱产业吼经济这个提升的效率。投石溪线原先是单线双向的弯曲山路，县府推动改善工程，并设置景观园区，让游客可以停车休息赏景，也让游客前往中寮的龙峰瀑布、天空步道更加便利性。那专线来通车的时阵咧，我相信咧，这整个贯穿南投县的时吼，来个几集吼，整个安尼连线的时咧，这也用讲是一个交通很重要的动脉吼。了后咧，佮夹到吼咱东草屯吼，我相信咧，这地方一定会发展，而且咧，相信讲带来欢迎，带来观光，带来足济这收益吼。改善投石溪线工程为县内生活圈道路系统计划。目前已完成第一标及第二标工程，第三标工程正在进行中，议员也希望能早日完工，串联起中寮头22及26线。希望讲以后吼，咱这个头起到头22线，横这个22线、22线就是横这26线，会当拢交通网给拍开安尼。希望讲咱的立委甲县长、县政府公务处会当赶紧过来报计划哦。第一段上通车了后，反正第二段开始来动工哦，以后吼，可以通一千六线会当，早一日来完工做好，会当拍开到这个交通顺畅安尼吼。这一条历时650天所完成的。有议员、县长及地方耆老一起走过平顶大桥，共同见证两地交通更加便利性。议员们也都认为，投石溪线通车不仅方便居民通行，也可带动两地观光。民意新闻，钟国军，草屯，长报道。